之前的时候咱们已经看过中文版新更新的姜王，真气姜博的技能与实战。本期视频呢，咱们来看看国际版罗马姜博它又有哪些不同呢？换了这个地图还有新的音乐呢，你别说还真是不错，你们觉得呢？导弹是发射陶罐，上下跳的时候会把四根腿抬起来。对于这个罗马姜博，你的评价如何？